就是你什么时候请我喝喜酒啊、嗯？你是巴不得我马上跟别人结婚吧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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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怎么可能希望你跟别人结婚呢？哦，你吃饭了吗？啊，吃了。啊，没吃。是吃了还是没吃啊？ 吃了，蛋，没吃饱。他估计心里想啊，怎么几年没见，脑子变傻了？怎么自己吃没吃饭都答不上来了？妈，要不出来吃点？我还没吃呢。好。 这也太辣了吧！哈哈，我选这家店就是为了想看你被辣哭。嘿，你这人，要不是为了陪你，谁有病啊？大半夜来吃火锅嗯。嗯。哎，这里面你不会觉得吵吗？早被你训练到不怕了。 嗯，头发留这么长，不麻烦吗？呃、嗯，你、嗯、你出,出门太急了，忘记带皮筋了。啊、嗯。哦，这么急啊？你不吃吗？ 还没来得及被你训练到不怕辣。嗯，谢谢。 呃，嗯，我我知道啊，两个人分手之后可能很难做回朋友，但，我也不希望我们的关系那么的僵。分手的时候，我可能很冲动，所以说了很多口不择言的话，伤害到你了。那如果你一直介意的话，我跟你道歉。我接受。嗯。 你的道歉，我接受。怎么了？刚才出去还好好的，怎么一回来就被气成这样？你说我出去跟他道歉，是为了给彼此一个台阶下，他顺着下不就得了呗？还端着跟我说什么？你的道歉，我接受。 唉我还以为什么事儿呢，这一看就是苏少爷的作风啊！瞧你那点出息！我怎么了？你有本事当着他面骂回去啊。哎、嗯，这是什么时候装这些小灯啊？啊？ 小灯，嗯、我刚刚出去接你的时候怎么没看见呀、啊？